嗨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我是罗宾。今天给大家分享一款看电视的 app 啊，主要是看国内的跟一些香港的频道。之前很多朋友说让我多分享一点香港的一些电视直播，发现了这样一款 app，我觉得还是可以的哈。但是这款软件我拍的时候，我感觉我还是有点纠结，我到底该不该分享出去？等会儿再给大家说，我到底在纠结什么。这款软件的名字叫主页电视，它是集点播还有直播的这样的一款 IPTV。这款软件呢，它不需要账户啊，不需要密码的，我们就直接点登录就可以了。你看，直接登录，登录进来后，它有直播的一个分栏和一个点播的分栏。我们首先看一下点播。点播里面它是有高清的啊，CCTV 啊，还有地方台的一些卫视。对，这有，它也分高清频道、央视频道啊，央视频道也是挺多的，有35个央视频道。然后再往这边就是新疆移动啊，我感觉应该是从新疆的移动的盒子里面截取的一个直播源，因为它里面有很多 IPTV 的一个图标。我们看一下啊。啊，这是中央二台，大家看到了，CCTV 上面它的左上角这里有个 IPTV 五加，这应该是一个盒子上面截取来的一个直播源，啊，然后中央六台，清晰度稍微差了一点啊，清晰度，嗯，看一下。然后下面就是一些卫视频道了，陕西的，随便点一个看一下。大家看到了，速度还是挺快的啊。湖北卫视、天津卫视啊，这挺多的，好吧。然后我们再往这边就是香港的频道了，粤语频道。粤语频道的连接速度就明显比，刚才我们看到了 CCTV 啊，还有一些地方卫视啊，连接就稍微慢一点。但是连上以后，它的播放的还是很顺畅的。每个换台的时候都需要等待个10秒才能连上。这里面几乎上全部都是粤语频道吧，有23个粤语频道，还有赛马频道。看一下，赛马频道我还没看过呢。我看一下赛马。赛马直播播放时间表，三月六什么六号八号，这个赛马的我就不是很懂了，它可能是根据每个时间段才有赛马的赛事吧，是吧？今天可能就没有播放的，所以就没有画面。再往这边就是轮播频道啊，有些专属的一些轮播电影啊，《天龙八部》啊什么的，直播的一个频道全部就给大家演示完了，我们再来看一下点播的。退出就会回到主页面，然后我们再进入点播。这点播呢，它分几栏，电影频道。电影频道我在自己测试的时候发现它还是比较混乱的，没有根据地区来进行一个区分，美国的、国内的，还有香港啊什么的，全部放在一起，所以说查找起来不是特别方便啊，这是不是特别好的。然后电影呢，电影这里下面显示有14000多部。我自己测试过一两部，都还是能够打开的啊，连接速度也可以，清晰度也不错啊。然后在上面第二栏就是电视剧了，有5571部，影视库还是挺大的啊。再往上啊，这里就不给大家演示了。再往就是综艺和动漫的啊，也是有3131部。这边就是一个休闲剧场啊，这里需要打码了，这里我要打，到时候会打上码的。这也是让我比较纠结的一点，这个 app 啊，它里面有一些大人频道啊，有些大人频道，所以说家有小孩的朋友呢就注意一下啊，因为之前我没有给大家说，造成了有些朋友的一些困扰啊，所以说现在就给大家说出来啊，这款软件是有个大人频道的，所以。家有小孩的时候，大家还是要注意一下啊。个十百千万，啊，这个影库也是挺大的，有19000，
476部啊，都是一些小电影。刚才所说的呢，就是我比较纠结的一点啊，到底适不适合分享出去。各取所好吧，好吧，各取所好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呢就分享到这儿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请在下方点赞并关注我的频道，谢谢大家，再见。